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Apple Fans， 我是 Simon。之前呢，我们跟大家一个一个解析苹果内建的 App 有哪一些好用的地方，包含像是地图啊、行事历、备忘录等等的啊，也都得到了蛮不错的回响。那其实呢，苹果它内建还有一个很重要，也几乎每天都会用到的 App， 那就是邮件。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来跟大家一起来看看苹果内建的邮件 App 的完整功能吧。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最常被问到的问题，那就是要怎么新增或者是登出 email 的账号。因为呢，苹果没有把账号管理的选项啊放在邮件 app 里面，所以很多人呢就是常常找不到设定啊。要新增 email 的账号，你要先到设定 app 里面，然后往下滑找到邮件的选项，点进去之后呢，选择账号，你就可以从这边呢去加入更多的信箱的账号啊，不管是 Google、Yahoo 还是微软呢都有支援。那你可以从加进来的账号里面设定要不要在联络人、行事历或者是备忘录里面显示。你要删除账号的话呢，也一样是在这边来设定。总之呢，所有跟账号管理有关的选项啊，全部都是在设定里面做，这样之后啊就不会找不到啦。那么再回到邮件 App 里面继续往下看了。进到邮件 App 之后，在最外层的地方可以管理所有的信件跟邮件的资料夹。那最上层的地方呢，是所有账号收到的信件都会统一放在一起来显示跟分类。如果说你要单独看到某个账号的资料夹的话呢，你只要往下滑就可以看到这边有 iCloud 跟 Gmail 各自的信箱的内容。那我们呢也可以点击旁边这个小箭头，把这些栏位呢给隐藏起来，让界面看起来更整洁一点。那这边一样有智慧资料夹的功能，我们只要点击右上方的编辑按钮，就可以新增各式各样分类的选项。比方说呢，可以只显示今天寄来的信件，或是带有附件的信，又或者是稍后要传送的邮件等等的啊，都可以在这边来显示跟分类。然后呢，我也可以在这里呢调整就是每个资料夹排序的方式。不过苹果它提供的智慧选项跟备忘录的比起来啊，就是有一点少，就看他们未来啊会不会透过更新给更多客制化的筛选的条件。那进来收件夹之后，就可以开始浏览所有的信件了。我们可以看到在左边有标示蓝点点的，就代表呢它是未读的信件。如果说呢，你觉得未读跟已读混在一起啊，看起来很杂乱的话，想要一次看到所有的未读信件，那你可以点击左下角这一个筛选的按钮，它就会把所有未读的信呢，全部帮你集中起来，来一次看完。或者是点击下面中间这个过滤的选项，来设定呢要过滤的条件，比方说只显示今天的邮件，或者是只显示收件人是本人的信等等的。那你可以呢就是直接用两只手指头从上往下滑，来快速选取多个邮件，然后你可以点击标示的按钮来标示成已读或者是移到垃圾桶。但如果说呢你有几百几千封未读的信的话，这样子一个一个选啊真的是很慢，为什么就没有全选的选项呢？这是因为在所有的收件夹里面呢包含了来自不同账号的邮件，所以呢你没有办法一次跨账号全部把它给全选起来。如果说你要全选的话，你要回到最外层，然后找到你要编辑的那个账号的收件夹，进去之后呢就可以在编辑的时候啊全选所有的信，然后一次全部已读了。然后在信件里面你可以单独编辑每一封邮件，往右滑一下可以标示成未读或者是已读。在 iOS 16上面呢还多了一个提醒我的选项，我可以让系统在一个小时后或者是呢在指定的时间发送一个通知给我，让我呢在有空的时候啊再来回复这一封邮件，算是一个还蛮不错的功能。那往左滑的话呢，你可以选择去封存邮件或者是其标标示，或者是呢按更多可以看到更多的选项。那很多人就会问啊，为什么呢只能封存没有办法删除，有没有什么办法呢可以把信一滑就直接进到垃圾桶呢？诶，当然有，只是呢需要做一些比较麻烦的设定。一样我们要到设定里面的邮件选项，然后点击账号，然后选择你要设定的这个账号啊，进去之后呢点选你的 email 的名称，然后按进阶的选项，里面呢就会看到将不要的邮件移到封存的信箱，把它给改成已删除的信箱。改好之后呢，你只要一滑，诶，你的信呢就会直接进到垃圾桶了。那有时候各种广告邮件一多啊，就很容易让真正重要的讯息藏在这些比较不重要的东西里面，甚至呢可能会因为没有收到通知就完全不知道这一封信。这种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善用这个 VIP 的功能，把工作上面重要的内容呢全部给集中在一起。我只要点击一下寄件人的名称，然后选择加入 VIP， 系统呢就会自动把这个寄件人的所有的信件全部集中到 VIP 的资料夹里面。有新的讯息来的时候呢，我们会第一时间啊可以收到通知，浏览的时候也比较不会跟其他广告混在一起。然后你可以在最外层的 VIP 的资料夹这边
点选这个资讯的按钮来编辑 VIP 的清单，而且这个 VIP 的清单呢是会直接跟所有的 iCloud 装置同步的，你不用担心啊，要一台一台重新设定。那如果说有的寄件人觉得很烦，明明已经取消订阅了，但他还是会持续在寄信给你的话，你可以直接从 App 上面呢把寄件人给封锁，让你呢不会再去收到他的信。一样的，我们只要点一下寄件人的名称，就可以从里面直接把他给封锁了。未来他寄过来的每一封信都会自动被丢到这个垃圾桶里面。那你可以呢到设定里面把它改成被封锁的信件，还是一样可以保留在你的收件夹里，让你呢可以稍微过滤一下，而不是每一封都直接丢掉。假如你要解除封锁某个联络人的话，那就是到邮件设定里面找到封锁名单的选项，就可以从这边呢来解除封锁的电话号码或者是信箱。比较可惜的就是呢，苹果没有在这边做搜寻的功能，所以说如果说封锁的人比较多的话，那就会有一点难找。那希望苹果之后可以在这一点再去做改进了。再来，我们看到编辑的部分，我们可以点击右下角的书写的按钮来新增想要写的邮件。那这边呢有个小技巧，就是如果你有订阅 iCloud Plus 的话，你可以从寄件人这边点一下你的 email 地址，就可以在这里呢把你的账号给隐藏起来，让收件人看到的是一个假的账号，不会看到你真正的 email 的地址，让你有更多的隐私。然后我们在编辑文件的时候可以按一下这个箭头来显示更多编辑的工具，比方说调整文字格式、插入照片、拍照、扫描文件、扫描文字、插入档案附件，还有新增涂鸦的内容。如果说呢你编辑到一半想要去看一下其他信件的内容，你可以抓着视窗上面往下拉，它就会呢暂时把你的邮件放到后台，让你呢去看一下其他的东西。看完之后呢，只要点击一下下面的视窗，它就又会回到编辑的画面。或者是呢你想要晚一点再编辑，你可以按一下取消，把这封信呢先存到草稿里面，之后再拿出来编辑的时候呢，只要长按右下角的新增按钮，就可以快速的看到之前所有的草稿都在这边了。那在 iOS 16上面，苹果还新增了稍后传送的功能，你在发出信件以前可以长按发送的按钮，然后呢去选择说要在哪一个时间点来寄送这封信，让你呢可以提前先写好来排程发送，就不用怕说会错过时间，或者是大半夜会打扰到别人。那如果说你送出去之后发现有东西忘记加了，然后漏打了，你可以马上从下面这边按这个取消传送，以免发生尴尬的状况。不过呢，这个取消传送的功能它是有时间限制的，如果说它真的发送出去了，就是救不回来的啦。所以说呢，我会建议到设定里面把延后取消传送的这个时间呢改成30秒，让你呢有更长的时间可以去反应，这样子呢就不用怕来不及取消啦。好啦，那基本上这就是邮件 APP 里面我觉得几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啦。如果说有任何想要补充的话呢，也欢迎在下面的留言区来跟大家一起讨论哦。喜欢我们影片呢，也记得帮我们订阅订起来吧。那这一次 Apple Face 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喽。